来看佳人的消息，佳人市议员李美玲因为弹药库搬位问题呢，呛民众讲你赔你上，你欠拍，引起争议，就呢退出国民党。不过呢，有这个网红四青鸟也了讲啊，已经有民众党在竞选这个假呢有印这个李美玲的名，啊，咁伊要加入民众党，这个消息一个出来，服务处就接到呢这个乌函，针对这点，人伫国外李美玲又用这个消息回应，讲对假的代志伊完全唔知影，啊，就算退出国民党，议员为支持国民党这个议员林派雄讲，这袂改变。用的想要甲你拍，这个伊无要想要甲你拍，啊无拍，是你讨打，无人机要甲你回来打。一句透袂听，了着争气，佳人市议员杜美玲因为弹药库签选议题，美民众总退出国民党，啊后一波要去倒位咧。四青鸟要了，因市议员杜美玲的民众党竞选稿已经印好势，敢讲杜美玲被挖向民众党。他如果加入的话，是我们应该会知道。因为像我们现在退出国民，他退出国民党，我们的背心党徽就拔掉了，都拔掉，对不对？那你说，民众党是不是也叫他参加？那他有没有参加？我们怎么知道？服务处的态度真压贴，不过已经有人伫咧抗拒。今仔日会知影，卢美玲服务处的门顶的春联放大无文案的字，批桶内底嘛放钱乌含的单，可能有民众无欢喜卢美玲为国民党转来到民众党。我7点半来就在信箱里，一定是晚上晒，所以他们那个攻击是完全没有理性的哦。那讲话你会气死。人伫咧国外，杜美玲是透过信息回应，迄领假的代志伊完全拢唔知影。中心讲，就算退出国民党，嘛是为伊支持国民党籍议员林派雄。不过郭台铭带到家人做事，卢美玲嘛徛在家讲干巴地，各和民众起起处处博感情，到底伊后一步会行未对，买等伊亲身等来台湾讲详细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